上我的爱穿过了沙漠的绿。我是金泉少侠绿春，我在这里再次郑重的声明，我代表全国六级的男同胞组的两届好色男友，誓死抗拒你那不性感的身材。春节前你若再不隆胸，我就死给你看，这不是开玩笑。你已经严重影响了中国女性同胞的形象了，你看看你的胸，看一看，可以说李宇春已经丢尽了中国女人的脸，就是因为她长得像个男人。